大家好，欢迎来到安格斯频道。今天我要分享什么主题呢？就是眼前的这个鹅颈水龙头是会滴水，各位看一下，快要滴下来，耶！哦，久久就一滴，为什么会滴这一滴呢？就是这里出问题了，这边应该有橡胶垫哦，或者 O 型环要把它改过哦，这里挖开拆下来，看看可不可以改善哦。这样子就可以修好了。OK， 你看，又快要滴下来，就平均1分钟一滴。哦，你看底下地板都是水。好，看一下，放个卫生纸看一下，你看，哦，滴那么多水。OK， 好，你看，陆续都会滴。OK， 那这样是不是这个就要整组换掉呢？那不是太浪费了。所以我们先来修看看。哦，当然我有备用零件。先修，修不行我们再来换新。OK， 那这个鹅颈水龙头的是 RO 逆渗透，我知道装在这厨下这边哦，这边有厨下的 RO 逆渗透哦，然后装在这里，这个储水桶，这样可以出来哦，装在这里可以方便房间的饮水机去加热，就不用走很远到厨房去哦，就近取用，方便。所以才设这个自己 DIY 设的哦，那可以已经用好几年了哦，都没有问题。现在才发现这个问题。好，接下来我们就来开始修理了。Let's go。好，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标签这里戳起来看看。可以，果然有哦，猜对了。好，接下来螺丝把它松下来。好，松下来以后，看可不可以拔开来，耶！这样，好，依序放好，以免搞混。再来就是这个盖子，取下来。哦，果然跟水龙头很像。好。果然它有一个阀芯，哦，这个就是大陆的阀芯。我有买一个阀芯，买这种类似阀芯来去看一下有没有相似的。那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是这里面垫那个 O 型环进去就可以了。哦，我先去找一下，找来了。我有买一个阀芯，这个有没有一样？哇，不一样。所以果然各家阀芯不一样。高低也不一样，果然哦，所以纵使是新的也不能用，所以我们用旧的来解决，把它的 O 型环跟垫片换掉就可以。我们先来修这个。我们找到这个 O 型环。然后把这个，它一定是前面的这个锁不紧了，因为被压扁了，所以我们把这撬起来，撬开来，这样，然后放进去一个，这个，好，这刚好放进去。这个是多少的？12，上次也是修12，所以这个12真的是用途广。好，12的 O 型环把它放进去。OK， 一个，然后再把原来它这个放进去，这样就突出去很多了。然后再来，它这里还有一个，第二个就是这个。这个 O 型环也要换掉，取下来。这个。这样就好了。哦，然后，这样我们
里面这个 O 型环也换了，外面有 O 型环也换了，它就这一种阀芯就只有这2个 O 型环。好，这样我们重新锁进去，看可不可以吃。接下来就是把这个锁进去，阀芯锁进去，然后锁紧。好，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再把这个小的套进去。好，再换这个把它扣紧。好，用卫生纸把它擦干净。好，然后我们要把螺丝锁下去。这样。好，那这样我们就去开水了。好，这样盛水，开水。水来了，好，关水，关水了，然后再看一下会不会滴水，好，接下来我们把这地上的水都擦干净，用布擦干净，擦干净以后，测试就是铺上这个卫生纸，这样铺上卫生纸最辛苦，就知道这个单位时间内会不会再滴水。刚刚是不是每1分钟1滴？经过我们这样改善以后，换了2个阀芯的 O 型环，它会不会再滴？还一滴，这会不会是之前的？最后发现还是会慢慢的滴出1滴来，你看这，所以表示这个对策没有用。那哪里漏水呢？这个旧的阀芯我们拆起来看呢，发现这里这个垫子锁断了，不知道为什么，然后我们旧的原来是这样嘛，那如果这个会断的话，里面我们就不垫这个了。接下来还是会漏水，我们是另外想到了一个对策，就是这个里面，这个最里面这里。因为长期的使用，所以都会有一些水渍，然后已经塞住这个底部。各位看一下，四周是不是都有白白的那种水垢？水垢。所以呢，我们想到了会滴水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些水垢它占了一个凹凹凸凸的一个小面积，所以压力我们那个橡胶塞不下去，造成它有一些小缝，所以才有机会漏出1滴这样。所以我最后一个对策就是把这个地方。四周绕1圈，底部全部刮一刮，用小刀去把它水渍刮掉，这样确保它的墙壁跟底部垂直部分，全部刮掉水渍，因为水渍是凸点，但是它还是能够用小刀刮掉，刮不掉的就是很薄的那就算了。刚才看就是有一些凹凹凸凸的，你看刮掉不少，这样。来在阳光下，就可以看得更清楚。包括这个螺牙也有哦，你看，来给各位看一下螺牙的地方，刮出这么多，所以你很难想象到吧？原来这里也会影响到这种凹逆渗透的这个耳颈水龙头，这个旁边螺牙的地方也有不少所以四周墙壁都刮一刮。各位看一下，哇，挖了不少有成果的所以没说错吧？这些微小的这个水垢，钙化的水垢，它就是造成我们今天这个一滴一滴水的主因因为四周都这样所以不但我们要换掉 O 型环还有橡胶垫以外，这里也是重要的一个地方挖掉，
卫生纸擦掉，再继续，好，再挖一下，应该差不多了，这样应该就不会漏水了，就恢复到比较新的状态了。好 ，OK， 好，那接下来就是用清水把它把这个冲掉，冲干净。看一下，哦，这样里面就干净多了，大部分的那个水渍都被我刮掉了。好 ，OK， 接下来我们就是这样再回去装回去，就搞定了。OK， 应该就不会漏水了。哦，这个一滴一滴水要储水垢哦，很难想象到吧？原来最后的凶手是水垢哦。OK， 如果漏水比较大的话，就是 O 型环跟橡胶塞了。哦，可是这个是一滴一滴的，就是水垢。抓出真凶，水垢是真凶。OK， 开水，哦，水来了，好，关水，哦，关水了，然后再看一下会不会滴水，哦，